该毒龙有吧？在哪里？有，一堆一堆。要我懂你会有新珠，路西法，我知道路西法可压。说完没了。啊，应该就这样差不多吧。好，会有新珠，我知道路西法会有新珠，我有看到，你不要再打一次了，不然你要被狙掉了。可以狙。狙掉啊！狙大掉！狙大掉！哎，没消好了，还全体攻击嘞！呜！哦！干嘛？哎，你这时候就很会降哦！你骗我没玩过毒龙队哦，最好降成这样。摇有木龙兽有啊，不然我现在玩这一堆什么？就木龙兽没。您看看那个看起来是木龙，那个是龙量对，然后还是木。耶、yeah ！所以很明显的，它应该是木龙，对吧？还看不起你们呢！光八打得过吗？可以吧？嗯，没什么需要注意的啊。光八，你要注意第二关的那个神魔金箍。王哥是同属防御啊，你要看能不能打过去就对了。有啊，上次那个同属防御的不是用个战场就打过了吗？那就不同属啦。哎，他好像要死了，怎么办？不过这个同属防御也就75%而已。剪刀剩25%啊，去了，算了。我感觉你的房间好乱哦。哎，还没去。你们不懂啦，这是男人的浪漫。啊？明明就是那个家伙的大便脏。哎，真的没有很乱啊。你看到那个衣服，其实木法沙怎么不练？因为抽到金兽就先气死了，就不练。我查的非常清楚，那就是木龙兽对。啊？开始模糊了。啊！你美杜莎怎么还是那样长那样子？你管啊，奇怪、欸。那变大只啊！不要啦！你没有那个蜜果就没有没啊！他电我。男人的悲哀。God。成为。你才悲哀嘞，莫名其妙。我换了头像，好，恭喜你，你真棒，你妈一定会以你为傲的。爸爸。嗯。Fuck you！ 这一次不知道有什么极限队可以打，素材队。哈哈最近有很多人都在问说，这个啊，就是那个话题。对，不要再问了，拜托，各有所好，两个都玩，好不好？行不？不要再问说什么时空之门好玩还是什么之好玩，都很好玩啊，对不对？都很好玩啊。很多人会问这种问题，可能是有意愿想要跳过去。啊，那你喜欢时空之门还是什么之塔？我喜欢时空之塔。时空之塔是大小，用来应付他的答案呢、啊。有，用东西把答案看好不好？我也想看能不能。有，好啊，好。那你觉得哪一个比较？麦差啊。你算了啦，懒得追你。姚会教小薇讲话或吹口哨、啊。我都说你自己去玩就知道了。哈，我跟你讲，不是他教小薇讲话，是他在学小薇讲话。哎、欸，这个会冰冻又光的哎、欸。然后每次小薇在那边叫，在那边嗷，他就一个在那边嗷。这边喂，我们来看看能不能完全不用到主动机通关好了，你们说怎么样？我赌一万两面。完全不用主动机通关，你们说这几率有多少？试看看，试看看，我们都还没开到招码，对不对？没放错。完全不用主动机通关哦。法师比观众还观众哎、欸。依然这样子哦。这样啊。瑶要不要解上次成就全按队长战友不同三神也可以啊，洛达队哦，第一个想到就洛达队了。雪碧哦，什么哪里有雪碧？好喝。负100%0%哦，帮人抽一抽露娜，我都已经满的满记了。你是不是炫耀错对象啦？你应该去跟阿鬼讲吧。啊，不要提其他时光族，抱歉。
好，完全不开招通关。是是是是。有。干嘛啦？你不要再叫了啦。不行欸，我觉得好像有一点点难度呢。这个打下去是多少啊？后面的时候怎么知道啊？士气高昂300%，打下来3万多欸。啊？你要看看到后面你就耍智障。什么？你才耍智障嘞！哇，这个是要先打掉哪一只？先打到木的这个对吧？嗯，对。那就不对啊！一二三四五六七。喂，你这什么打？也是可以啦，这样子没意见。不是啊，应该先打这只才对吧？啊！我就要死了。我觉得要死了。狙狙狙狙狙狙。啊啊啊啊！哇吼吼吼！好痛好痛。哼。一二三四五，一起打一起打。啊！干嘛啦？不要再叫了啦！你为什么不用我？因为带有火了，小三。安全路就把弹珠升华，可以啊？为什么不行？你讲那种必胜队出来干嘛？几乎是必胜队的队伍就不要讲了啦，讲给大家参考用的好不好？又要一起打过来了！哦，痛痛痛痛痛痛！和尚端汤上塔，痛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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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七，好了，有了，回来了。哎呀，没有消到。哦，为什么更难死？那就赶快看啊。好，来来来，各位观众，完全不开机通关，完全没有摇带地精，再看看啦。好，这边不开机可是要用龙科了，用龙科的话就太难啦。其实也六七，其实那个摇的没关系没关系，开开开开，都开都开，开龙科咯，到。刚才你要喊出八仙那一句，吓死我了！都没差。有人扮呆龟，不用讲 ，mod 会处理。哎、欸，没死。哦。他在那边打手机给我的朋友骚扰他。哈哈。哎嘿嘿，还没死哦？有没有这么？他写是。我等一下看一下，叠出来叠错，有个菜皮巴的、欸，他血是多少？看一下，哇，487万，哦，487耶、欸，果然这是87耶、欸。用六峰的路西法队做队长，不要，我不能 kill 小了。一二三四五六，哎，完全不开招哦，现在还没有开招哦，各位观众，一个招都还没有开哦，我们就一招不开啊。哎、哦，不对，如果他会吸血的话就惨了，他应该不会吸血吧？他会回血吗？不会啊。一招不开，水晶队哦，等下试看看。哎哎哎，他怎么转的按的越来越多？是我错觉吗？木的啦，木的多掉一点啦，你都已经进一个新的，你就，哎，真是哈、哦，非得要我骂你哎，哦，你很烦呢，一个叠珠。多掉点木的，哎，不要掉火的、啊，木的木的木的，啊，
好像可以哦，一定可以啦，这一队只是时间早晚问题而已啊。这一队不能，这一队不能不开招通关，我把全部留给你。过了吧，是不是？就一关一关都不开，都不开招哈、哦，不开招通关。毒龙队不是木龙兽队，一招都不用开就通关了哈、哦，各位观众。嚣张，你们看他又在嚣张。木龙兽队，哎，各位观众问个问题，你们想不想看法师开神魔实况啊？他已经他明明都已经准备好了，他今天就是不开。